双儿有些话想跟王爷说，但是无妨，本王自然洗耳恭听。坊间都传闻说，双儿与凌晨王有染，但是他们只知其一，不知其二。双儿与那凌晨王是有不共戴天之仇。哦，你与二哥之间有何冤仇啊？当日那凌晨王在双儿家乡光灯会时见过双儿，一心要纳双儿为妾，可当时双儿已经许配了人家。凌晨王知道以后，便伙同知县将我那可怜的夫君下了狱。之后，我夫君不甘受辱，淹死在了狱中。双儿无可奈何，为了保全一家老小，只能从了他。竟有此事！自从双儿第一次见到王爷，便知道王爷是可以托付终身的人。请王爷为双儿做主。此事非同小可，若你所言属实，本王定将还你一个公道。王爷，我查到了，这双儿背后果然有玄机。快说。双儿在几个月前就进城了，进城之后就住在二王爷别院中。我听说他经常与二王爷在别院中私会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那日在仪式上，二哥与舅父一唱一和的，我就知道此事之中必有蹊跷。王爷，既然此女有问题，我去把她赶走，以免晴柔更加误会。不必。王爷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王爷也是贪恋她的美色吗？王爷可别忘了，你已经有我晴柔妹子了。你先莫要着急。我问你，比如这咬人的猛虎，你是将其放归山林呢，还是关在笼子里？王爷的意思是，与其将她赶走，不如放在身边，以便更好的防范。你明白就好。我赶快去给我晴柔妹子解释，以免她更加误会。慢，晴柔姑娘向来心直口快，若是让她知道了，恐怕会打草惊蛇。可是王爷身边忽然多了一个女人，她肯定会不高兴的。无妨啊，我倒想看看尹晴柔这坛醋到底有多酸。哎，程柔，你来了，怎么了？有心事？还不是因为那个孔双双。你俩还真是冤家路窄啊。不过，话说回来，晴柔，你可不能老是这么被动挨打。咱们现在穿越到古代了，大家都平起平坐，凭什么只能让他作威作福啊？那可不，而且现在王府上下的人都夸他有礼貌，说他是大家闺秀。真的假的？他还能有礼貌？他现在啊，到处逢人就讲自己悲惨身世，说什么为救自己的母亲甘入虎穴，然后还引我现身来着。我去，这娘们演古装戏演出毛病来了。我看我总有一天是会被赶出王府的，所以大头，等我流落街头，你一定要收留我。哎呀，晴柔，这是哪儿的话呀？这乐天斋啊，本来就是你的。我也想过，可是如果我们跟他斗的话，那穿越回去怎么办？那还有我们的好果子吃吗？哎，大不了不干呗。这又不是只有他一个明星一个剧组，咱呐就在这儿把钱赚够了，等穿越回去，真看他的脸色了。你说是吧？对呀。哎，晴柔，你可得想清楚了，如果这穿越回去的关键真是这皇族宗祠里的什么宝贝，要想得到它，可不容易。所以啊，这关键还是这三王爷，你可一定要抓住啊！阿广，晴柔，你怎么了，阿广？这些还不都是孔双双要的胭脂水粉，快沉死我了！这些都是你买的？哪儿啊？他嫌城里的胭脂水粉都不够细滑，怕伤了他那吹弹可破的小脸儿，所以从香膏到腮红都让我样样亲手做给他。从昨天晚上到现在，我一刻都没歇过，快累死我了。那你干嘛听他的话呀？我这不都被他逼的吗？不行，我们得反击。阿广，你试过辣椒粉、腮红吗？你这是要弄死我呀，姑奶奶！瞧你那点胆儿，还想不想翻身农奴把歌唱啊？我当然想啊！我现在就听到他的声音，我就后槽牙发紧。那你一切就听我安排吧。我现在呢可是准王妃了，仙齐也不敢把我怎么样。在这个临齐王府里，我现在是最大的了。那你可得罩着我啊！放心吧，就等着你放开手脚，大干一场啊！得嘞，看我不整死丫的！哼，双双姐，这可都是按照你给的单子上的方子配的。要是出什么问题，你可别怪我。能出什么问题呀？我都用这么长时间了，站着干嘛？赶紧走啊！我还巴不得呢。哎，吓死我了！